我们可以举这么个例子：如果这儿有一盆火，当你的手靠近火的时候，第一个感觉是什么？热，是痒痒啊，是痒。等烧着了就疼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一般感冒、风热感冒起来的时候呢，首先会出现嗓子痒，紧跟着再热再厉害了，嗓子就痛了。这种情况，我建议大家呢，就吃一点什么呢？银翘解毒丸。银翘解毒呢，它是一个什么呢？它是一个我们清代一个很重要的方子。现在我们做的是蜜丸，其实呢，在古代不是蜜丸，汤药，它是散剂。哦，是散剂。散剂呢，就是把银翘解毒那些药物，把它研成粗末，然后呢用水一冲，一煮就喝了。散者散也，因为它是个解表药，要解决你风热感冒，它是解决体表的问题，所以它的剂型就是散剂。散者散也。后来呢，药商呢，因为这个散呢不好携带，也不好称，然后就把它做成了丸药了。结果一变成丸药以后呢，它这个药一半是药，一半是蜜。所以我们有很多人说，我怎么感冒了，我就吃那个嗓子疼了，我就吃这银翘解毒丸就不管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丸者缓也，做成了蜜丸啊，它是缓慢发挥作用。本来呢，感冒应该迅速发挥作用，迅速散热。迅速散热。你变成丸药以后，它这个作用剂型改变了，就把它作用影响了。感情这个剂型还很重要，对于药效影响还挺大。所以要把它磨成散，回归它原来的样子。你要把它呢4丸化成水，化成水就变成汤药了。为什么药量要加大呢？一般说就吃1丸2丸就可以了，因为它一半是蜜。不是蜜啊，蜜就起到了缓和的作用，所以你吃完就不管用了。所以一是加大量，一个呢把那个丸药变成汤药。早上喝一次，晚上喝一次，喝2天，你的风热感冒就过去了。老师，我也有一个问题就是我来到中国以后，每次感冒的时候，我的中国朋友们都想让我喝那个热可乐加那个生姜片。说实话，我觉得特别难喝。但是我现在想问你，这个是不是有用？生姜呢，它有明显的发汗作用。可乐呢，可以提高你机体的那种能量。我觉得这种情况对于风寒感冒是有效的。但是如果你嗓子痛、发烧、咳嗽，我建议你还是别喝为好。对，又拱了一股。因为热上加热。